火龙果你也偷，大鸡腿才是重头戏。好吃饭呢？来了。老婆，你看不见的，看不见的，你吃哪个？我吃面条吧，这面条一看你有锅满面，可好吃了。哎呀，你吃面条啊？那行，吃面条。这面条真香啊！你这啥娘们儿？再香有我的大鸡腿香吗？这吃面都端了，要不你自己端下？不对呀，这不是要回山吗？来，黑手！哎呀，完了！哎呀，怎么有你这样的人？老公，给你个水果吃，来。啊？老婆，你哪来的火龙果了？肯定是我自己种的，难道我还去偷啊？操你这好问题！你就编，接着编，明明是偷我的，怎么嫌弃这火龙果了？这火龙果可好吃了，老甜了。陈老公在吃火龙果，赶紧把他准备的鸡腿统统放肚子里面去，这样才满血。啊，真香呀！老婆，你吃饱了吧？吃饱了。来，那我看你这里面有什么？来，看什么？我看一下，没什么好看的。哎，我看看。啊！我给你看。我跟你说啊，这里面是大鸡腿。大鸡腿，对呀，但是没你的份的。红的，我记得原，你慢慢吃啊。我记得原。